越南是近年来比较火热的一个旅游国家，每年都有大量的游客前去越南旅游。而在越南不但有许多优美的风景，而且在越南有很多你意想不到的生活体验。虽然曾经我国也拥有过，可是如今在我国基本上是看不到了，但是在越南你就可以体验到。毕竟现在的越南在那些方面管理还没有那么严格，到了越南旅游后你会发展。其实到了越南最好玩的时间段并不是白天，反而是夜晚。这里不但有很多美食，而且还有很多好玩的东西，甚至在街头你可以看到很多表演杂技的人。不过在越南夜市街头，这些出来玩的基本上都是越南那些比较富裕的人，而那些穷人都在摊位上烧烤或者贩卖东西。而在越南你会发现很多穿着时尚的女生，而这些女生都是出来工作的，她们包饭店拉客人，甚至有一些是饮料店老板请过抢客的。还别说，这一招让很多家饭店的生活都非常好，因此越南的夜市也成了富人的天堂，男游客来了都不肯走了。不过这些出来工作的姑娘基本上都是穷人家的孩子，他们在这里每年虽然打扮非常时尚，可是这并不是他们想要的生活，反而是因为生活所迫而才要出来做这些工作。而且在越南的夜市，那些小贩的生活也十分不容易，每天都盼望着能多买一点东西出去。在这里越南的夜市基本上都是富人在享受生活，而穷人则在兼职则工作。对此你们是怎么看的呢？